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大乘无量寿经解》第351面，351面倒数第三行，倒数第三行。从最后一句最后三个字看起，是故净音书曰：三昧常起，智心深也。念老对于智心啊有个小注：智心者，修止之心也。知心一处曰知，乃禅定之一名也。三昧是梵语，古印度的话，翻经的时候用音译再解释它的意思三昧常寂，三昧就是禅定也翻作禅定。净音书就是隋朝慧远法师他的无量寿经注解对这一句有这样一个解释：智心深也。佛法修行的方法很多，所谓84000法门，无量法门，这是方法多。但是把这些方法归纳起来呢，不外乎两大类，一类是观，一类是止。观就是看破，止就是放下。我初学佛的时候，第一次见出家人张家大师，我向他老人家请教，我说方教授把佛法介绍给我，我明白了佛法不是迷信，佛法是大学问我是无我请教他有没有方法让我们很快的就切入，他是有看得破放得下，看得破就是观，放得下就是止。他那个时候没有用止观，要用止观我就糊涂了，我不知道什么叫止，什么叫观，还越讲越讲不清楚了。这是大师的善巧方便这么一说呢，虽然我不能透彻了解，也有模糊的印象看破放下。什么叫看破呢？把事实真相搞清楚搞明白了叫看破。看破之后你就会放下了。放下什么呢？放下执着，放下分别，放下妄想这是大乘教里头世尊一再提醒我们。为什么？前面一句观法如画了，我们明白了，观法如画是看破，三昧常寂就是放下事实真相看到了，这个事情不但是这个事情，
大乘教里面常讲的六道十法界，假的不是真的。啊，所有一切现象都是幻象，了不可得了。啊，那么这桩事情一直到今天，也可以说是最近的三十年，科学家发现了，啊，也把我们的疑问呢解除了，啊，因为过去我们是信不怀疑，可是总有疑惑。啊，佛在大乘经讲的，凡所有相，皆是虚妄。这现象明明在眼前，怎么是虚妄？啊，从前人老实啊，听话了。佛是圣人，佛绝不骗人。佛说是虚妄的，肯定就是虚妄。啊，但是我们没有看到虚妄。就像我们看电影，我们看荧幕上的画面好像很逼真，不知道是虚妄。如果叫你去看看放映机，哦，你就晓得那是虚妄。哦，原来放映机里面一张一张的幻灯片不是真的。啊，是这些幻灯片快速地在移动，我们眼睛看花了，以为是真的。啊，现在的电影进步了，啊，不用胶卷了，不用幻灯片了，用数码了。啊，现在的电视，它的频率比电影的频率高太多了。电影一秒钟才24张啊，24个生灭了，我们已经被他欺骗了。啊，现在的电视，现在数码的电影，啊，我们所用的这个光碟，速度比电影放映机啊快太多了，啊，所以画面越来越逼真，我们看不出它的破绽。啊，科学家告诉我们，所有这些现象，物质现象也好，精神现象也好，都是意念，一个念头就好比是一张幻灯片，这一个念头起来了，现象就出来了，但是它立刻就消失了。啊，跟那个电影的道理啊，非常相似。啊，你看那个电影的时候，这我们用老的，不能用现在的。镜头一打开，一张幻灯片放在这个荧幕上。啊，幻灯片照在荧幕上，一张照片。镜头关掉，换成第二张。啊，张张不一样啊，一样它就不动了，张张不一样。啊，那佛告诉我们，我们的念头念念不一样，绝对不会有两个念头完全相同，这不可能的事情。啊，念头的速度多快呢？释迦牟尼佛跟弥勒菩萨的对话，啊，释迦佛很有意思啊。提出一个问题，
心有所念，啊，我们一般凡人心里起个念头，这个念头是多少微细念头组成的，啊，因为我们这一个念头时间很长了，啊，就说是一弹指吧，这一弹指的时间大概也是一秒钟的五分之一，啊，我动作慢一点，我一秒钟可以弹四次，我相信有比我弹得更快的，啊，有能弹五次的，要弹五次，照弥勒菩萨的讲法，那一秒钟多少个念头啊？1600兆，单位是兆啊，1600兆，我们老式的这个电影。一秒钟24，啊，开就等于生了，关就等于灭，生灭24次。我们现前这个环境是一秒钟，1600兆次的生灭，我们怎么会知道它是假的？释迦牟尼佛3000年前讲的，最近30年才被量子力学家发现了，这量子科学家，他们证明了，啊，证明所有的现象都是意念累积。连续产生的幻想，不是真的。啊，所以这个布朗克，德国的科学家，量子学家。啊，爱因斯坦是他的学生，在老一辈的科学家，啊，他说过，这变成世界名言了。根据他一生的研究观察，他世界上没有物质这样的东西。那物质是什么呢？物质的基础是意念。就是意念累积连续产生的幻想，跟弥勒菩萨的说法了完全相同啊！弥勒菩萨说的比他详细啊，一秒钟1600兆的生命，他只是讲快速，没有说出具体的数字。啊，快到什么程度？弥勒菩萨说出来了。啊，那么这个意念从哪里来的呢？意念是精神现象啊，这是从哪来的？是无中生有，科学家说的。啊，那佛经里头比他讲的详细。啊，意念从哪里来？意念从震动来的，啊，这是佛家讲一念不绝，一念不绝就是一念动了，啊，也叫一念妄动，这一动就会产生现象，啊，真心不动啊，永远不动。动的是什么？妄想啊，这叫业相，阿赖耶的业相啊，这个精神现象从他来的啊，业相呢，业相没有原因啊，这个动是一念妄动
啊，所以再加个虚妄，它不是真的。可是这一动啊，把真心就产生影响，啊，真心变成了妄心，全真即妄啊！啊，佛学名词叫阿赖耶，阿赖耶被科学家发现了，啊，这个大乘经上佛说过，第六意识。就是我们的思想，思想这个功能非常非常大啊！它对外，它可以能够观察到整个宇宙；对内呢，可以能够圆到阿赖耶，但是圆不到自信啊！自信是真的，妄只能圆到妄。妄的极限啊，今天科学的时候向两个方向发展，宏观宇宙，微观世界，微观世界就是量子，就是量子力学，向这两个方向发展，佛说过了啊，向内可以圆到阿赖耶，向外呢可以圆到虚空法界，圆不到自性，为什么它不是真心？自性是真心，要真实智慧才能圆到啊！真实智慧科学没有真实智慧从哪呢？三昧，就是三昧常寂，你就能了解自信的真相了啊！科学家没有三昧啊，他用科学仪器，用思维，啊，用这个逻辑辩证的方法，啊，用这些东西来观察宇宙，啊，所以佛说，阿赖耶所变的，他都有办法见到，啊，这讲世间人，啊，这世尊的预言呢，三千年后的今天。果然被科学家看到了啊！佛经高等科学了。如果再深一层，把哲学里面讲的本体找出来，那就必须用三昧，修定的方法啊。所以佛不需要仪器，他怎么看到的？禅定里头见到的，禅定里面呢，空间维次没有了，啊，样样都能看得清楚，啊，所以佛法的修学，无论是大乘小乘，都是修禅定。不是一提禅定就会想到禅宗，错了。八万四千法门，八万四千种不同的方法修禅定，全是禅定。啊，禅定是什么呢？就是张家大师讲的看破放下。放下。是体，看破是作用，看破是体，放下是作用，它两个可以互为体用，它是一不是二，就像灯一样，灯是体，光是用，啊，光也是体，灯也是用，啊，光能照到自己。啊，自己放光找到自己，那个能见到自性，见到哲学里面所讲的宇宙万有的本体。如果不是自性的智慧，啊，我们今天讲学术，
学术包括科学家所发现的这个不，这是知识，不是智慧。啊，智慧能够看到本体，知识只能够了解现象。啊，我们今天讲的物质现象、精神现象、自然现象，啊，他能了解。啊，他不能了解这些现象从哪来的，这个他不知道的。啊，无中生有，无怎么会生有？这就是问题啊。啊，所以我们有理由啊相信。二三十年之后，佛教就不是宗教了，是什么？高等科学。科学家接受了，科学家的时候要用佛经上所讲的方法，观法如画三昧常寂，他就成佛了。啊，为什么呢？他见到本体了，见到本体，这个人就叫成佛。啊，成佛就是圆满的智慧现前了，就这个意思啊。啊，佛不是神，不是仙，佛是智慧，圆满智慧现前。啊，所以修行方法，这个是总的纲领。总的原则非常重要，执心一处越执啊！啊，只是心地清净，没有妄念这叫执啊！只有一处，任何一处都是禅定啊，只要你真正集中在一处，啊，我们的意念像光一样，啊，你看光遍照，啊，我们这盏灯光，啊，你看到不稀奇，这灯光，你看光散到十方，全都照到了。如果把这个光集中在一体一点，那就变成极光了。变成雷射了，啊，钢板都能够穿破，啊，它散的时候，一张纸隔着它都没办法突破，啊，你把它集中在一点，你的力量多大？啊，我们看太阳光。这用个放大镜可以聚光啊，你把它焦距叫成下面这个木材都可以能够燃烧啊，在集中的时候，集中成极光的时候，我们肉眼看不见，钢板可以穿破穿透，智心一处啊，无事不办。我们智慧集中在一处的时候，你就能看到宇宙的根源，它到底是什么的，你就看得清清楚楚啊。所以佛家的修行没别的，就是把这个意念集中在一点啊。净土宗是禅呐，净土宗就把这个心的时候集中在阿弥陀佛，在这佛号上，你就成功啊，你就得定了，你智慧就开了。啊，可是问题，念佛的人他不会修啊，心还是散乱，还是胡思乱想。啊，所以这一句佛号不起作用。啊，果然能够说智心一处，真的心里只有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之外什么都没有。它起什么作用？你就能看到极乐世界，你就能看到阿弥陀佛。这么大的作用啊！
啊，我们要把意念聚集，聚集在最小的一点呢。啊，这叫禅定。那么下面这四句话，觉明相，名实名词术语，相是现象啊，我们常讲的整个宇宙，把它归纳，不外乎三种现象啊，第一种自然现象，第二种精神现象，第三种物质现象啊，这叫相啊。现象没有名字啊。啊，我们为了称呼方便起见，给它取个名字。这名是假名。老子说得很好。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这个意思跟佛家讲的异曲同工啊，明你了解它了，从明里面呢，你体会到它的义理就行了，别执着名相啊，名词不要执着，假的，不是真的。啊，相是现象，五根能接触得到，啊，眼可以看得到，耳可以听得到，乃至于我心可以想得到，这叫六根。啊，它可以攀缘得到的，啊，这叫相。啊，那现在你要智心一处呢，要把这一切名、一切相放下。觉就是放下，你不能有这个东西啊！这是学佛人不能不知道的。你能不能成就，这关系太大了啊！如果心里头还有这些拉拉杂杂的东西，你就不能成就了啊！佛法最后的目标是回归自信。中国传统学术跟这个差不多，你看《三字经》上所讲的“人之初，性本善”啊，孔子说“人心本善”。这个善不是善恶的善，这个善是形容词，是赞叹词，赞叹它圆满，赞叹它真实，赞叹它完美，没有丝毫欠缺，是这个意思啊。所以佛家的教育叫你回归本善啊，回归本善就称你做佛，回归本善还没有达到圆满，称你做菩萨。菩萨回头了啊，所以一切名相不要执着。底下一句呢，离烦恼，烦恼是什么呢？七情五欲，这是什么精神现象？第一句是物质现象，不要执着物质。第二句不要执着精神，精神烦恼了，七情五欲啊，喜怒哀乐爱无欲啊，无欲是财色名食睡，假的，不是真的啊。外面的现象能把你这些烦恼引发出来，
那你很痛苦啊，你心底不清净的 所以一定要晓得离，离就是放下，觉也是放下，放下物质现象，放下精神现象，然后真相就现前了，不生不灭，诸于常寂。你们想想，生灭是什么？分别、执着是生灭。佛说得很好，精神现象跟物质现象都是从念头起来的。这科学家发现了，这个发现非常了不起。念头，你看前念灭了，后念就生了。念头不灭，这个生灭速度，我们所能够知道的，所能够体会得到的，感觉得到的，是一秒钟的几分之几啊。念头产生就灭了，那个微细的念头我们怎么会知道？一秒钟有1600兆的生命，万亿为兆啊！1600兆的生命，没有法子想象，这叫不可思议。也就是讲，一个单独生灭的这一念，是一秒钟的1600兆分之一。1600兆个生灭才合成一秒钟，我们怎么会知道？科学家能不能计算出来？我觉得很难。科学家只发现它的速度太快了，是快速的累积连续产生的幻想。这是他们说的。不生不灭，这是真的。你看唐朝禅宗六祖慧能大师明心见性，那就是这个境界。见性是什么样子呢？他说出来，何其自信，本自清净。何其自信，用现在的话说，没有想到真心呐，本来是清净的。现在有没有染污？没有，永远不会染污。染污的是阿赖耶妄心，妄心有染污，真心没有染污。只是我们一般人有真心的不认识它，不会用，全用的是妄心，用的是假的。我们中国人讲虚情假意，佛法里面讲三心二意。诸位要知道，三心二意是佛说的。三心就是阿赖耶、摩那意识，这叫三心。二意呢，叫一根一识，一根就是摩那。这是妄的，不是真的。所以中国人也很了不起，古代中国人虚情假意。跟佛讲的三心二意很接近，很接近。你能说这
这些古人没智慧吗？没智慧怎么说得出啊？啊，中国这些老祖宗不在佛之下了，啊，只是中国人叫圣人，印度人叫佛菩萨。啊，佛菩萨跟圣人是一个意思。啊，中国圣人就是印度人讲的佛，中国人讲贤人就是印度人讲的菩萨。啊，我们佩服古人，古人的修学这么深的东西，这样微妙的东西，他怎么能信？怎么能理解？这不是简单的事情啊！啊，我们今天能信能理解，说老实话，科学帮了很大的忙。啊，科学跟哲学帮了很大的忙。啊，没有这个基础，我们没法子相信。啊，特别我们要感激近代的这个科学技术，啊，仪器的不断的在更新，啊，日新月异。宏观宇宙，他们说的很好，啊，科学家组织的报告，啊，根据他们的探测，宇宙的边际、边缘呢？啊，发现到一个什么结论呢？能够观察到的宇宙，实际上只有只是宇宙的10%，另外90%的宇宙不见了。啊，他这个报告我们听到很欢喜，我们了解。那90%到哪里去了？我们知道。那我们怎么知道呢？佛经上说的，回归自信。回归自信，你就探测不到了。为什么呢？自信里都没有现象，啊，没有物质现象，没有精神现象，也没有自然现象，你怎么探测？啊，所以我们知道那90%到哪去了，啊，他们是个谜，啊，就科学家要学了大乘佛法，那不得了啊，如虎添翼，啊，我一观能看到阿赖耶，啊，能看到最小的物质现象。啊，这光子，微中子，啊，看到这么小的，但是佛在经上说，这个小的现象里面呢，它有宇宙，这科学家没发现。啊，那个宇宙跟外面的大的宇宙没有两样。啊，大小没有了，啊，就是对立没有了，先后没有了，先后没有了的时候，时间没有了，大小没有的时候，空间没有了。啊，科学也知道，空间跟时间不是真的。佛讲的透彻啊，小中有大了。啊，极小的物质里头有大宇宙，也就是整个宇宙的信息现象通通在这个小点里头。啊，那小宇宙里头还有微尘呢，微尘里头还有宇宙，重重无尽。这是心得。
啊，那像这么样深的意思呢，科学家现在没听说他说出来。啊，这个只有大乘经上有。如是三昧，故云甚。啊，随着甚深之心甚也。啊，所以学佛必须要明白，我们学的是什么，我们得到的是什么。啊，经题上讲的清净平等觉，这是我们修学的目标。这三句话理事前身不一样，最前的是清净心啊，你要是得到清净心，智慧就开了啊。得到清净心的人成为阿罗汉，得到平等心的人成为菩萨，大彻大悟那是觉，那称之为佛。所以它是佛教里面三个学位的名称啊，菩萨最高的学位啊，这个佛是最高的学位，佛陀相当于现在学校的博士学位，菩萨是第二个硕士学位，阿罗汉是第三个硕士学位。啊，要一个等级一个等级向上提升的。啊，达到的水平那就是清净平等觉。啊，学佛是学的是这桩事情。啊，想达到的也是这桩事情。由于常心中道啊，住一切如化之妙观。真正学佛的人现在没有了。啊，中道是什么呢？两边都不着。啊，有是物质境界，空是精神境界，两边都不着。啊，两边都不着，这怎么个行法呢？前面有教我们的原则，庄严重行，规范具足。啊，行熟过失，在还原观上告诉我们的师德，随缘妙用啊。唯一有则，那就是常行中道。啊，要随顺众生，啊，恒顺众生，随喜功德。啊，妙是什么呢？妙是心地清净，一尘不染，这个叫妙啊！啊，凡夫不妙。他生烦恼啊，他六根接触外面境界啊，他会生起喜怒哀乐爱无欲啊，他生七情五欲
他生贪嗔痴慢，这烦恼，他生烦恼。菩萨不生烦恼，菩萨生智慧。智慧就是此地讲的妙观，一切如花。啊，也就是万法皆空。啊，他知道他是刹那生灭，他知道所有现象，包括自己身体，不可得。啊，都在刹那生灭，缘聚这个相有，缘散了相就没有了。纵然缘聚也不是真的，所以他不执着。不执着你就得自在了，你就快乐了。执着就生烦恼啊。威仪有则啊，这叫妙观呢。我们看看今天的社会啊，这个在整个世界历史上没有过的啊，整个世界混乱了，西方人把宗教教育丢掉了，不再相信有上帝了，不再相信有天堂了，啊，人过去那一点做人的道德观念靠宗教教育维系，现在宗教教育没有了，崩溃了。啊，社会乱了。啊，东方在中国把传统教育丢掉了。社会也乱了。宗教教育，中国传统的圣贤教育，维护这个世界社会安定和谐几千年了。啊，古圣先贤所说的道德仁义礼这五个层次，在中国历史上，上古三皇以道治天下，道是无为而治，这是最高层高层的 啊，到武帝就降了一等，啊，武帝是以德治天下。啊，看这个社会的眼睛啊，一代不如一代啊。啊，什么原因？总的原因在教育。啊，中国古人提出来建国君民教学为先，啊，所以在全世界中国人最懂得教育，所以在全世界每个国家族群只有中国五千年长治久安，外国人研究历史的对中国没有不佩服的，没有不尊敬的，啊，这么大的国家，这么多的族群，为什么能在几千年来维系着统一？啊，大一统。啊，能够得到长治久安的效果，这为什么？教育。啊，中国古代的政治是把教育摆在第一，
换一句话说，所有一切设施都为教育服务。啊，这在外国找不到。啊，中国政府正式设立官员主管教育的尧帝啊，尧舜啊，尧正式设一个官位叫司徒啊，这个司徒就是管教，徒是徒弟学生呢，4500年前。啊，国家正式设立机构，啊，教化人民，啊，从哪里教起呢？从怀孕教起，叫胎教，这是外国人做梦都想不到的。啊，根本的教育就是扎根的教育。从出胎到3岁，这1000天，这是扎根教育，谁教的？母亲教的。啊，所以在中国古里，母亲就太伟大了。啊，现在有很多人误会，啊，说这个女子在中国社会是被轻视的，大错特错，这不读诗书之过啊。你冤枉了古人呢，中国对妇女有教育，对妇女的重视超过男子。啊，你看古礼里面讲的，丈夫，你能不尊敬你的妻子吗？你的妻子，她的使命，啊，是替你们这一家族养育下一代。你能不感恩吗？你能不尊敬吗？你不尊敬他，就是不孝父母，不孝祖宗。这话是多重啊！对待你的儿女，儿女是你的祖宗接班人，你借你的祖宗，他借你的，你要把他断掉之后，你的家后代就没有了。话说到这个地方。啊，历史上都用周家的三太做榜样，三位大圣人呐、啊，啊，太姜、太任、太姒。啊，太姜是文王的祖母，啊，太任是文王的母亲，啊，太姒是文王的夫人。叫三太呀、啊，以后先生称妻子为太太，典故从这来的。太太是圣人呐、啊，他给你养的儿子，文王、武王、周公，都是孔子心目当中的一等的圣人。哪里来的？母亲教出来的。啊，女子所负的这个责任，相夫教子。你家里头能不能出贤人，能不能出圣人，关键就在妇女。妇女的使命比男人的时候大得太多了。啊，国家有圣贤从哪来的？母亲教出来。啊，那么今天我们看这个社会动乱，其来有自啊，不能怪任何人了、啊。啊，历史的原因啊，中国人把传统东西忽视了，是慈禧太后，距离我们现在200年了，啊，清朝最后100年。
他之真。啊，对于中国传统不尊重。啊，他真是迷信。啊，因为他的疏忽上行下效嘛。读圣贤书的人有，行圣贤之道的人没有了，这叫伪君子啊。啊，同学们如果看曾国藩先生的家书、家训啊，你看他读书笔记里面就讲的很多啊，讲当时的人读圣贤书不做圣贤事啊，自私自利的心起来了啊，贪赃枉法这种行为已经看见了啊，虽然不严重，已经有了啊，没有圣贤教育，这个慢慢发展下去还得了吗？曾国藩现在说的不错，发展到今天变成现在的社会，满清亡国之后到今年100年，这100年呢，不但没有人行圣贤之道了，连说的人都没有了，没有人再提了。啊，今天谈到中国传统文化，你看中国人对这个多么陌生，还不如外国人。外国人讲的中国文化，他知道一点，中国人完全不知道。啊，社会怎么能不乱？灾难怎么能没有？200年了，8、9代呀！啊，我们想到佛在这个经典里面所讲的，管用。啊，佛说：“先人无知，不识道德，无有愚者，殊无怪也。”啊，这句话就是今天的人造什么样的罪业，犯什么样的过错，都要原谅他。为什么呢？没人教他，人性本善，他学坏了啊，没人教他，他父母没教他，祖父母没教他的父母，曾祖父母没教他，推上去多少代，你这就不能怪现在人。今天的社会啊，英国汤恩比沃所说的好，解决现在全世界社会问题，只有中国孔孟学说跟大乘佛法，这英国人讲的，讲的非常有道理啊，父子之道，忠恕而已。今天要用这两个字来解决问题，忠是真心，恕是不要再计较了沉思不说了，随事不计，既往不咎啊，无论做什么大的罪业一笔勾销，不要再去追问了，保持社会的和谐，保持人心的安定，好好的把老祖宗东西找回来，好好学学，这才能解决问题啊，制度没用处。中国自古以来不重视制度，
啊，诸多贵自然是重要，但是它不是第一重要。第一重要是德行，人的德行。啊，要把人教成圣人、贤人、君子。啊，这些人如果从政，他都是好人，啊，肯定是为人民造福的，啊，全心全力为人民服务的，啊，他要不是圣人君子，啊，自私自利、贪赃枉法，什么制度都没用处，啊，所以制度不是第一了。古人讲得很好啊，叫法，法就是制度，国家的法律。治之端也，啊，是治国很重要的。但是，得其人则存，啊，真正是个好人，这个制度他能推行；如果不得其人呢，则亡。制度是假的，不是真的。啊，那么今天人都坏了，所以什么制度都没用啊。啊，如何把人教好，这才是正道。啊，有很多人在我面前呢，提倡要改革，我不赞成。啊，十几年前我在新加坡，啊，演培法师有一天请我吃饭，吃饭的时候他问我，啊，对，净空法师，你知道我今天为什么要请你吃饭？我说我不知道，我没神通。啊，他说我有一桩事情要请教你。我说不敢当，啊，那是我们的老前辈，不敢当。我说什么事情？他说你是赞成民主啊，还是赞成君主？哦，我说我赞成君主，不赞成民主。他说你这个脑筋怎么说愁万古啊？啊，你退化了。我说我没退化。啊，我说中国现在是民主制度，啊，古时候是君主制度。我觉得君主制度比民主制度好，那好在哪里呢？好在那个帝王啊，认真培养下一代，这不是假的。啊，古时候帝王一登基就是就职。帝庄大事立太子，啊，替太子请老师、太师、太保、太傅，啊，这三个老师是全国最有学问、最有德行的，啊，三个老师啊。太保管什么呢？用现在就讲保健的教育，啊，你的饮食起居、身体健康要保卫着。啊，太保管这个，啊，管你身心健康。太傅啊，管道德、伦理道德，教你伦理道德。太师教导你治国的那些理论、理念、方法。三个老师啊，叫三师啊。除了三师之外，还有三个少师：少保、少傅、少师。这三个人干什么？这三个人的阶级都是大夫，就是现在正部级的阶级，跟太子生活在一起，那就是教练呢，老师教的要做到啊，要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啊。啊，那么文武百官里面子弟优秀的选出来陪读，就是下面一个朝廷。
啊，所以他死了之后，这接班人的时候顺理成章，一点都不乱。民主没有啊，民主选出来，没有统一的理念，真的是比不上。啊，所以我赞成孙中山先生。我说他的想法不错，啊，古时候是一个家族治理国家，啊，家天下，啊，你现在的时候建立一个政党代替这个家天下，代替一家，这个方法好，啊，而且我赞成一党专政，啊，我赞成的是党，孙中山现在的施策。最大的失策是没有把传统选举制度啊掌握住。啊，从前国家任用的这些官员是选出来的。啊，这是汉武帝时候定的制度。选孝廉。啊，地方官员。私访去打听哪家小孩孝顺父母，孝子就是忠臣，他就会忠于国家，廉洁就不贪污，就这两个字。选择这样的人，选出来之后，国家来培养他，啊，等于是官公费呀，啊，他的生活国家给，他无后顾之忧，好好的读书。学而优则仕，啊，参加考试，啊，这个考试也是三个等级，像进士、举人、秀才，那三个等级，啊，那么国家凭你考试才任用你，所以这个国家几千年它不败呀，它有很多好的方法。啊，所以这个孙中山先生建立了政党了，党员入党的资格就没有用孝廉，如果用孝廉他成功了。啊，如果是用孝廉把中国传统文化复兴，今天中国不是这样子了，那世界第一大国，领导全世界。啊，所以你就晓得传统教育多么重要。啊，今天这些东西好，啊，社会动乱，地球灾难频繁，每一个国家领导人忧心忡忡。啊，我们在联合国看到了。没有人不着急呀，没办法。啊，我们在联合国做报告，把中国古老东西讲给大家听，大家听了都很欢喜，就不相信。啊，会后我们这些会友告诉我，法师你讲得很好啊，这是理想啊，做不到啊。只有汤恩比相信，像这样的人到哪里去找啊？啊，怎么办呢？啊，外国人今天相信科学，科学头一句话拿证据来，所以我们在做实验给他看。啊，用一个小点来做实验，实验成功了，他相信了，他没话说了。啊，我们过去在安徽汤池做这个小点，做这个小镇，是被联合国逼出来的。啊，很难的做成功了。
啊，我们那次报告的很成功啊，啊，试验成功，影响很大，啊，证明了中国传统这一套东西现在管用。啊，汤恩比的话没说错，真能救世界，啊，真正能拯救地球。啊，知道的人还是太少了。障碍还是很多。啊，所以我们学佛的人，把大乘佛法，把传统文化，贡献给这个世界，啊，特别是这个世界上的有心人，真正发愿要救世界，要救国家，救民族。啊，我常说了，我们是已经过时了。啊，中国古时候70岁退休，啊，80以后就准备往生了，啊，我们进入啊求往生最后这个阶段。啊，这些东西你们年轻人要留意。啊，自度度他了。啊，可是世间事情有缘就做，没有缘不要勉强。这一点非常重要，随缘妙用。绝不沾惹名闻利养，这个东西对自己有很大的害处。啊，一生当中难得了遇到佛法，啊，这很不容易的一种事情。啊，锲而不舍，我们这一生真能解脱，真能超越六道啊！这是我们的大事业，这不是小事。啊，自己没有成就，不能像佛菩萨那么样的自在。成就之后才得大自在，啊，所以这是常住在中道，啊，住一切如化之妙观，啊，对于这个世界认知比今天尖端的哲学家科学家还要高明。啊，自然入于不生不灭、甚深长极的真谛。真谛不是盘腿面壁，盘腿面壁这种定有什么作用？不起作用。啊，真谛是行住坐卧都在定中，这叫真谛。你对于一切事实真相了解了，在一切现象里头，无论是顺境逆境、善缘恶缘，如如不动。
啊，人家有问题向你请教，你能够解答，你能够帮助他解决问题，这就好了。学释迦牟尼佛啊，你看释迦牟尼佛一生没有任何头衔，没有任何名分，什么人的帮助啊，他的帮助完全是用智慧跟你讲解，教给你怎么做法，各行各业，男女老少啊！啊，说完了，天天还干的是本行。啊，释迦牟尼佛本行是教学啊。啊，30岁开悟啊，教学49年了，79岁走的。没有见道场，这个用意很深的。见道场就有麻烦，就有琐碎的事情来找你，你就心有挂碍，什么都没有，过游牧生活，哪里有缘哪里去，什么负担都没有，高明，高明到极了。啊，真的是行云流水的生活，无忧无虑，无牵无挂。啊，佛菩萨的生活，啊，自自然然，你看，如玉，不生不灭，甚深长寂之真谛。又一教经云，譬如习水之家，善知提堂，这两句是比喻。行者一耳啊，这个行者是佛的学生，就是修行人啊。这个里头不分在家出家啊，只要是依照释迦牟尼佛指导你去修行的，啊，修正自己的行为，都包括在内。行者一耳，我们看到这些句，马上会联想到科学家已经多次提出警告，这个地球有危机。啊，什么危机呢？水资源的危机。人要没有水怎么办？这是大问题了。没有粮食怎么办？没有能源怎么办？其他的危机很多。啊，现在确实有金融危机，有核武战争的危机。你真正修行进入这个境界了，这些危机现前也是梦幻泡影，你能如如不动啊，这就是真定啊。危机能不能化解呢？答案是肯定的。佛经上有一句最重要的话，一切法从心想生，
也就是前面我们念过的执行一处。一教经上释迦佛说，执行一处啊，无事不办。那么化解这些危机也能办得到吗？能。为什么呢？佛说境随心转，我们居住的环境是随着人心在转变啊，这是中国风水家常说。啊，风水是跟着人心转的，所以才说富人居富地，富地富人居。这是讲得通啊。有福的人他住在这个地方，风水不好，他住在这里三年不动，不好的风水变好了。没有福报的人，这风水特好，顶好的风水，他再住三年风水破坏了就没有了。这真的不是假的，科学家今天给我们验证啊，去年八月，外国有几个科学家在悉尼开会，我们学会好像去了七八个人，啊，去参加，回来之后写了一份报告给我，我看了很欢喜。啊，这个报告前半部是科学家最近的一些发现，跟佛经上讲的完全相同。后半部呢？讨论了如何应对2012玛雅灾难的预言。美国布莱登博士讲得好啊，啊，他提出了三句话，真的是佛经上说的，我相信他没有看过佛经。第一个，希望全世界的人弃恶扬善，改邪归正，端正信念，这个灾难不但可以化解，还能把地球带上更好的走向。这话说得好，可是问题呢，这世间几个人能改邪归正？几个人能端正心态呢？几个人能够断恶修善？啊，他那个弃恶扬善就是佛家讲的断恶修善。如果地球上的居民不能回头，不能依照他这个话去做，那怎么办？那就是灾难肯定有。啊，地球会不会毁灭？不会。地球不会毁灭。灾难就肯定有。如果都能这样做呢，灾难可以化解。这是真的。不是假的，境随心转啊！啊，溪水之家了，善之池塘啊！啊，要保护的水资源呢、啊？佛用这个比喻啊，我们佛弟子也学他。为智慧水故，善修禅定，令不漏失。智心一处，就能转变境界。
啊，我们在国外，念念为祖国祈福啊，念念为全世界人民祈福，太苦了，已经很苦了，灾难来了就更苦。啊，怎么解决呢？依照这部经典，认真学习。啊，这部经并不长，但是内容非常丰富，可以说是释迦牟尼佛49年所说一切经的精华。啊，不要再分心了。我们至心一处，就这一部经；至心一处，就这一句阿弥陀佛佛号。啊，无论在什么时候，在什么环境里头，自己永远保持清净平等觉。啊，纵然灾难现前，也不惊不怖。若无其事，你才是用智慧来处理问题。啊，一慌一乱了，那就完了。啊，顺心、善缘，不受他的影响。一丝毫贪念都没有，逆境恶缘不受他影响，没有怨恨，没有嗔恚，啊，永远保持心静，心地清净，就生智慧。智慧能帮助我们解决一切问题。啊，知识不行啊！啊，我们在过去代表澳洲大学参加联合国的和平会议，啊，这么多年来参加了10多次。啊，我们发现了，联合国这个和平会议开了30多年，啊，1970年开始，至少有36、37年了，啊，世界越开越乱，啊，冲突的频率。年年上升，灾难一次比一次严重。问题在哪里呢？我们所遇到的人都是丰富的知识，啊，都具备有大学教授的身份、博士学位。知识啊，知识是有局限。知识解决问题有何以证？东西方求学的目标不一样。古印度、古老的中国是求智慧，不是求知识。啊，特重智慧。啊，知识是附带的。啊，中国的教育
是从伦理，父子有亲里面那个亲爱从这里发源的，所以整个教育是爱的教育啊，爱人就不可能害人。啊，这个教育在中国推行了5000多年，我们有理由相信不止5000年。因为上古时代文字没发明，没有文字不能代表没有教育。印度的婆罗门教，我跟他们一往来啊，他们告诉我他们的历史有13000多年，我有理由相信中国传统文明绝不在他之下，只是没有文字记载。文字是伏羲到黄帝这段时期发明的啊，到黄帝才真正形成啊。伏羲画八卦，啊，伏羲到黄帝1000年了。所以孔子说得好，他告诉人，也就是告诉我们，他老人家一生所学的、所修的、所教的、所传的，不是自己的东西，都是古人传留下来的。这个我们能相信啊？父子自己说，述而不作，信而好古。这两句话说得很好啊！啊，所以后人称孔子为集大成者，啊，称他为大成先师。集过去2500年的大成，啊，他把这些传说写成文字，流传给后世。《论语》里面很多话我们都相信那是千万年前老祖宗留下来的啊，老祖宗留下来的精华啊，不外乎四个科目 啊，绝对不会传错啊，传10000年传10000年都不会传错。为什么？太简单啊，叫五伦，20个字啊，会传错吗？父子有亲，夫妇有别，君臣有义，长幼有序，朋友有信，传10000年都不会传错。它不复杂吗？啊，这是中国传统文化的精髓，大根大本。啊，无常就更简单了。啊，做人必须遵守的德行，5个字：仁、义、礼、智、信。啊，真能传错吗？四维更简单了，4个字：礼、义、廉、耻。啊，管仲讲得好啊。礼义廉耻是国之四维啊，四维不张，国乃灭亡。说得重啊！最后一个八德：孝悌忠信、仁爱和平啊，这种精髓啊！我现在每一个人都能记得了啊！中国传统文化绝不在婆罗门之下啊，它有13000年。中国至少也有13000年。
所以中国的教育以这四课为核心。叫什么？就叫这个。尧舜禹汤都叫这个。以德治天下了，以德治国。这是尧舜提出来的。到三王就是三代了，这历史就相当完整了。有文字记载了。夏商周。禹传位给儿子王启。这是中国。从天下为公到家天下，这是一个界限。王启以后都传儿子了，家天下了。所以大同之治。《离运大同篇》里面所说的不是理想，曾经实现过。什么时候实现的呢？皇帝尧王、舜王、禹王他们那个时代是大同时代。三代以后变成家天下，那就小康了，就不是大同了。夏商周三代，所以夏商周三代就不是德了，又降一等，以仁治天下。仁者爱人，孔子生在春秋时代，孟子生在战国时代，乱世先后的动乱大概有400多年，乱世。现在这个世界很像那个时候，很像战国的时候乱世但是那个时候那些国君呢，讲义气，人没有了，用义治天下。秦始皇统一了战国，这是中国第一次全国大统一。他是用法，用商鞅的法了，不到15年亡国了。汉兴起继承这个大一统，汉武帝定了很多很好的制度用礼治天下，道德仁义礼。礼是主要的，法是辅助的。从秦，从这个汉，一直到满清，都是以礼治天下了。2000年呢？国家长治久安，它有道理的。礼没有了，这民国之间礼没有了，礼没有了，天下就大乱。古人这些话了，全部都兑现了，历史给他做了这验证。那今天我们怎么办？
啊，找道德太高了，做不到。讲仁义也太奢侈了，可能只能讲啊，也不能兑现。还是老老实实把礼仪找回来，啊，恢复以前的理智，啊，以理智天下，用老办法，法来补足，啊。社会可以恢复安定和平，人民可以再过到幸福美满的一生。啊，找不到其他的方法了。啊，一定要恢复圣贤的教诲，老祖宗千万年前给我们制定这四课。这四课能改变吗？啊，五伦、五常、四维、八德，真的，这是中国的国宝啊！这个东西要丢失了的时候，那不得了啊！一个国家政权丢掉了，没关系。文化要被消灭了，那就完了。啊，中国历史上有两次失掉政权。啊，元朝时候，政权被蒙古人夺取了。啊，清朝时候被满洲人夺取了，两次，但是文化没丢失。啊，如果把文化丢失了，这个族就会灭掉了。啊，世界上四个文明古国只剩一个中国。啊，中国文化能不能生存，那就在这一代了。这一代人不知道善治提倡，啊，不知道来保护，那就完了。啊，所以我们看到这些经文，感慨万千呐！啊，大乘佛法，世尊当年49年教学，它不是宗教啊！现在把它变成宗教，太委屈他了，太冤枉了！啊，他49年天天教学。跟大家上课他教的是什么？跟中国传统一样，他教伦理，他教道德，他教因果，这是释迦普世的教育啊，就是对一般人民普及的教育，这是俗谛呀。啊，那么对于少数根性利的，啊，聪明智慧的人向上提升，啊，就是向上一招。那是少数人，那就是哲学、科学。就我们用今天的话，就佛经里头真的，方东美先生所说的，世界哲学最高峰啊！啊，我们通过60年的学习，肯定了大乘。经教是全世界科学的最高峰。啊，我们现在说这话，人家怀疑，我相信30-50年之后，大家完全肯定了。
啊，科学家来给我们做证明。啊，我们现在有义务把大乘佛法里面这些东西介绍给科学家。啊，让科学家再深入。啊，把宇宙的本体找到。讲清楚，讲明白。啊，佛经上所谓彻法谛圆，啊，把它根源找出来。啊，现在把佛法介绍给科学家是很好的契机。为什么呢？已经很接近了。此表定慧等持之因行，上面说的这个两句，观法如画，三昧常寂啊。观法如画是慧智慧呀，三昧常寂是定啊，定慧等持啊。啊，你对宇宙人生是怎么个看法？你是怎么个做法？啊，看法清清楚楚，明明了了，做法是万缘放下，完全学释迦牟尼佛，他做出那么好的样子来给我们看。啊，他没有过失的称头衔，没有这个称呼，实际上他真的是过失。啊，你看在当时，我在经典上看出来，十六大国王是他的学生。啊，他本身王子出身，不出家做国王去了，不要啊。那说明什么呢？这个生活，这是教学的生活。啊，他教学的方法跟中国古老的私塾一样。啊，学生虽然多，常随弟子，跟着他不离开的。啊，1255个人，临时来参加的，我们相信不会少于这个数字。那么换一句话说，他这个团体有3000多人啊，没住处啊，树林里头，树下一宿，日中一时，他多自在啊，多快乐 啊常年过这种生活，我们就知道他们的身体好，身体健康啊。我们现在这个身体，晚上野外去住一晚上，第二天就加护病房去了，不能跟人家比呀。那人家真的是练成金刚不坏身呐。啊，风吹雨打日头晒不在乎。讲经教学50年。啊，自己参学12年，合起来整整60年。给我们做出最好的榜样。啊，名利能放下。啊，过往的位置都不要了。教学。圣贤人都知道。世间第一等的乐事是什么？得天下之因材而教育之，这是第一等快乐的事情啊！啊，释迦牟尼佛
把典型做出来了，榜样做出来了，定慧等智，这是因呢。果呢？本经大教缘起品，这第三品，曰：如来定慧究常无极，是其果也。有因有果啊！我们要想得释迦如来啊，或者是弥陀如来的果，定慧究常无极，就是究竟圆满了，常是常通，没有障碍呀。无极是没有边际呀，没有底线的。定慧，所以它起作用，才能对把整个宇宙彻底明了。宗教里面赞美神，无所不知，无所不能，其实神还有所不知，有所不能。佛才真正到这个境界。这个究常无极是这个境界，叫果德。那么我们晓得，果是从因来的，因就是定慧等智。那么这两句经文呢，就非常重要了。观法如画，三昧常寂。你真正能做到这个，才能够庄严众生，规范具足。释迦牟尼佛一生所表演的，就是庄严众生，规范具足。他为什么能做出这么好的榜样？就是下面观法如画，三昧常寂，他才能做到。如果没有这两句，他就做不到。这两句如何落实在我们实际生活行为上？那就是底下的六句：善乎口业，不及他国；善乎身业，不涉律仪；善乎意业，清净无染。佛如是，菩萨也如是，我们学佛做佛弟子应当如是，这不能不知道。这是我们学习的方向，我们学习的目标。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到此地。